你看啊，这个洗衣机的核心就在于这个电机驱动的马达带动这个滚筒转动。我知道了，咱们之前出那个问题啊，就在这儿。咱们之前为什么它没有转起来呢？就是因为它这地方承重有问题。对，所以看来应该把它给卸了。好，就看你们俩，这个洗衣机研究怎么样了？都2月了。厂长，这都3台洗衣机了，这拆了装，装了拆的，还只能用休息时间。对，最难的难题已经攻克了，您就等着报告吧。抓紧时间，连个洗衣机都弄不明白，还有脸说自己是造飞机的？赶紧先弄。把这个，得把这个，对，把它整个拆卸之后，主要这个里面。哎，我看它，哦，是刚刚这个里面的问题啊。我说这个飞鹰的这个平显和惯导啊，研究的要比这个飞机要晚得多，所以这形成装备的速度它必须得加快，别太分心了。记住，我们的主业是飞机，不是洗衣机。快抓紧时间弄完这个说。拿这个，拧的这么死，这刚是不是你拧上的呀？这个啊，谁拧的？别动！造飞机的。研究洗衣机，你们是真有出息。我们还听说啊，有一个核工厂还转产做这个名品了，是不是？对，干的什么呀？雪糕，这不都疯了吗？这不是。哎，我们做洗衣机不比做雪糕高级多了？哎，别管人家了，咱们先做好咱们的洗衣机再说吧。这毕竟是厂里布置的任务嘛，咱们也得先完成啊。方爷，你舅妈，这怎么最近大家火气都这么大？咱俩都快成出气筒了。哎呀，你是不知道啊，最近这2天啊，他们后勤口啊一直在讨论这个转岗分流人员的名单问题。你说这手心手背都是肉，舅妈根本就狠不下这个心嘛。